最后再来一把鱼豆腐，搞里头。哇，今天这个钵钵鸡怎么样？天哪，够丰盛吧？哎呀，开吃吧！哎呀，Hello 啊，大家早上好啊！1:55了，今天是周末的，既然是周末了，今天搞点好吃的吧。刚才出去买了点菜，买了一瓶小甜水，今天中午准备做一个钵钵鸡。现在烫菜的水已经烧上了，等会儿烧开了再烫这些菜。现在先调制一个钵钵鸡的小调料，钵钵鸡里面用的那个辣椒油，这个是调味的粉包，哇，白色的，这里还有一包白芝麻，看着颜色应该是炒熟之后的芝麻，熟芝麻，嗯，香得很。刚才买的这个冰红茶，把这个料汁搅拌一下，混合均匀。水开下入豆角、西兰花搞里头、茄子搞里头。这个大生菜有点大，撕一点叶片搞里头。这个西兰花太大了，等剪刀剪一下吧。这个茄子也有点放不进去，剪一下吧。把刚才煮好的菜捞到这里面。兄弟们，今天的钵钵鸡怎么样？既然是吃钵钵鸡，怎么少得了鸭掌呢？鸭掌搞里头，鸭架搞里头，鸭翅搞里头，还有这个鸭胗搞里头。我还准备了一些土豆片搞里头，还有一些杏鲍菇搞里头，莲藕搞里头，花菜搞里头，最后再来一把鱼豆腐搞里头。哇，今天这个钵钵鸡怎么样？天哪，够丰盛吧？哎呀，开吃吧！先尝尝这个土豆片，嗯，脆脆的，好吃。在这个钵钵鸡里蘸一下，嗯，好吃。西兰花，嗯，鱼豆腐，鸭架，嗯。嗯，周末了，难得放松一下，睡个懒觉，中午吃点好的，奖励一下自己。嗯，嗯，兄弟们是不是都馋坏了？来，给兄弟们吃一个鸭翅，兄弟们吃鸭翅。嗯。这个是甜辣的，吃起来有点甜甜的。嗯，好吃啊。杏鲍菇。哇，这鸭胗吃起来肉质好紧呀、啊！哇，里面是这样的，吃起来跟牛肉一样，好吃。嗯，哇、哦，这个钵钵鸡还是有点辣的。味道很好。
自己吃没必要穿那个签子了，因为他们那个外面卖的那种拿一个签子穿起来那是方便卖吧，我这个也不是拿去卖，就是自己吃，所以说怎么方便怎么来吧。鱼豆腐，好吃。西兰花，花菜，今天的豆角，好吃，豆角煮的面面的，来，兄弟们，干杯！好凉呀。莲藕啊。脆脆的。还有一个鸭掌，来吃鸭掌吧。这个钵钵鸡好像是四川那边的一种小吃。为什么夏天吃这么辣的东西呢？我觉得就是夏天吃辣的，然后全身冒汗，冒汗了之后就会凉快，应该是这个，应该是这样的一回事。本来还想煮个泡面呢，但是现在看来吃菜就能吃饱了，没必要吃主食了，既然奢侈一把，这个钵钵鸡就吃得够。美滋滋呀，兄弟们。